土里种下一颗种子，哒啦滴哒啦，它能实现小。衣来伸手，饭来张口，玩偶替身帮忙营业。熊猫生意和奶爸的互动多好玩！论养熊猫，估计没几个国家能像马来西亚那样用心，每个都白白胖胖、毛发发亮。但也估计没几个能像生意和奶爸一样有意思。就比如这天，阳光正好，奶爸给生意和凤仪开小灶，奶爸叫醒凤仪给他喂了些零食，而这时生意还懒懒的躺着，看见奶爸来送零食了也不为所动，直接让奶爸一个苹果一个苹果喂，真是宠得没边。而有时奶爸也会逗生意玩，就比如这天生意迟迟不肯回家，奶爸就偷偷把生意最爱的玩偶拿走，拿了就跑，生意屁颠屁颠的在后面追，真的是非常有意思。有时这个办法行不通，奶爸就用小零食做诱饵，一步一步把生意引回家。不过之后他还是变聪明，每次用零食勾引都视而不见，假装伸懒腰然后擦擦口水，奶爸看了都直摇头。宝们还有专属小玩具，全球限量定制，那些奶妈奶爸亲手缝制的，他们真的都是真正热爱熊猫的人，每天变着花样逗熊猫，你能看到人跟熊猫都很开心。他们还给熊猫天天按摩梳毛，一天3次，直接把熊猫都梳困了。每次喂熊猫前都给包好，只留个竹心才算罢休，就连竹笋都挑最嫩的，就差嚼碎了喂了。而一到了夏天，